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维修一台洗衣机，它的牌子是这个，看到没有？然后呢，它的故障我们来看一下的，它的就是按到脱水的时候，它一到脱水的时候就有异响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单独脱水的话是09，按启动，听到声音没有？像打米机一样，这响。出现这种情况的话，一般都是那个牵引器有问题，牵引器它的拉力不够了。哎呀，这个就是它的故障现象。我们一般情况下就直接更换一个牵引器，这个就会修好。这个牵引器的质量不行啊，这种属于网购寄来的，很便宜的网上。现在我们把那个底下给它翻开，看一下那个牵引器长什么样子的。这个底下我已经翻开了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就是牵引器，这个坏掉了，这个拉力不够了。现在我们给它更换一个。新的牵引器我已经装上去了，现在我们再来试一下，看它有没有异响。现在牵引器已经拉开了，但是没有听到那种很嘈杂的声音了。看到没有？这样就是属于正常的了，这是牵引器坏了，更换一个就可以了。好了，本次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网友的观看。喜欢观看我视频的朋友，给我点点关注、点赞、转发，谢谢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